带着巧乐兹逛春天。今天我们来吃巧乐兹，巧克力味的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双色奶酪棒，佩奇棒棒糖。猜猜里面是什么？先拆一个金色的，是一个小方糖。草莓巧克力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橙子小软糖。猜猜红色是什么？骰子糖。猜猜紫色是什么？双色奶酪棒。